明星跟明星做成了朋友，未必会让其他的人知道，只要他们两个人自己享受友谊就可以了。可是当我们发现说哇，这两个人是朋友的时候，我们还是会很惊讶，说哎，他们到底做朋友的时候到底聊些什么东西？那今天康熙来呢，就有两个女生，据说他们是好朋友，然后我跟 S 是有点没办法联想，因为他们是不同领域的人，像不同世界的人。对，是。那我先预告，就是两个女生当中有一个人会让大家非常的惊奇，因为他很少出现在台湾的节目当中。然后已经在我们摄影棚内呢，是也久违了，大概两年没有来的戴爱玲小姐。嗨，你好。大家好，戴爱玲。大家好。我想大家现在可以开始想，就是这个是我们台湾的歌手，然后呢，非常多首歌在 KTV 的排行榜里面，就是大家传唱不已的歌。而他带来的朋友会让我们两个人觉得不对，跟他不对盘的话，应该是说不是原住民的。然后不是唱歌的人，嗯，把这位朋友带出来说，你应该会知道，会吓到我们吧？我觉得肯定是会吓到你们，像我自己身旁的好朋友也会吓到。嗯，天哪，怎么可能？他这个正妹是你好朋友？可是你确定你今天约他来对你的专辑是有帮助的吗？因为他一出现，我们大家就会跟他聊天呢、啊。其实我觉得他也很久没有来台湾了，然后他也很喜欢台湾，然后我觉得有这个机会可以让他回来，然后再跟大家碰面也是好事。真的很谢谢你把他带来，但是也是要讲我的专辑哦。我们当然很高兴你本人来，可是我们也很高兴你把他带来。我们要不要现在要聊的话先聊一聊？因为他等下出来之后，我们可能就没有机会聊天了。不要这样，我会顾及聊戴爱玲新专辑。对对对，他带来这位朋友呢，说实话，就是演艺圈虽然不断的号称每一年都有新的女神诞生。可是这位女明星是当之无愧的顶尖女神。虽然我也觉得自己是女神，可是我必须要承认，我觉得她非常漂亮。我们打开门，欢迎钟丽缇。钟丽缇，香港知名电影演员，相信观众朋友们对她的不陌生。曾经主演过数十部的电影，不管是专情俏皮的美人鱼，还是周星驰电影《破坏之王》中的女神阿丽。亮丽的外形，精湛的演技，让她成为家喻户晓的超级巨星。今天康熙来了，请来了钟丽缇还有戴爱玲来到节目中，他们到底为什么成为无话不说的姐妹淘？私底下的钟丽缇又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呢？咱们一起来看下去喽。钟丽缇，欢迎你，来这边请。好，他是谁啊？哦，你要管，我是。上某车的男性。我们节目这个摄影棚以前有一个女生，就是上吊自杀以后，她一直没有办法，解决她的冤情，她就被绑在这里。每次录影就会出现。等一下，她真的会以为是真的？不要乱讲。可是为什么她穿很像？很像我？很像你吗？对，我觉得你。你确定我很像你？我成功了。耶！啊，不行，哦，真的不像，sorry。妖怪拿着苹果，这个原因我想台湾很多人记忆犹新，就是钟丽缇自己做过很多性感女神做的事情，可是台湾的人有一个很深的印象，因为当时苹果日报创刊的时候，真的把钟丽缇那个广告打得太凶了，就是每天都啃着一颗苹果的那个样子。我当时一直在想说，是报纸的老板真的很迷恋她。我觉得很少有男人不迷恋他吧？对，我连女生都各种女神讲出来，大家都略有争议。可是提到钟丽缇，所有男生就你觉得哪一个女神最有争议？可是她也蛮好的，我也是啊。对啊，可是现在坊间很多人都自称女神，我就是很不开心。可是好了，林志玲。可是你真的是。我也觉得你真的很漂亮，很多世代的人都很爱你。我们可能要为你们两个人办一个，就是有三个女儿的妈咪的比赛，你觉得你赢得了吗？真的，因为我们女性圈常在讨论谁是真正的美女，然后当然钟丽缇是我们心中公认的最漂亮的女生。就是。然后今天我知道要访问她的时候，我内心还是有一点邪恶面。什么？想说会不会今天看到她的时候，她就已经大变形，然后。身材怎样？你说你有点希望说他出现的时候已经不如你觉得那么威胁了。就当然还是很期待看到他，可是还是多少也蛮想看到他身材走样。结果嘞？结果我看了真的觉得就是一样美啊。对呀、啊，你怎么可能完全没变啊？你不是女神能干你一样的吧？没有，我们答应戴爱玲的事情真的。哎，有事吗？要不要吃一下苹果？
因为真的一出来以后镜头就是在这边，怎么办？可是我觉得这个我们不会一直把它留在这边，我会把它放到那边去，不好意思。不会，因为其实是我想象之中，因为 Christy 很久没有回来，而且男生女生都超爱他，叫他 Christy， 所以他真的是朋友哎。对啊，他都叫我宝贝儿，宝贝儿，你们不是为了宣传唱片硬凑在一起的朋友吗？没有道理，因为他有新专辑，可是钟丽缇没有新专辑啊，所以他没有道理要凑这个热闹啊。没有，不是我要三个孩子就好了。你说你就是真的是为了陪他上节目？是的，他是好姐妹的，所以我很非常感谢。我们很久没见了，所以我想来这里帮他捧场。可是你假装是要来帮他，可是你可能害到他。因为我们就一直在聊你有多漂亮，然后就忽略了。会不会新专辑的歌就找他演 MV 这类的？其实我很希望啊，但是因为我这次比较久，快将近两年没有发专辑，然后也是第一次自己演 MV 的女主角。哇，很好。还有床戏什么之类都是第一次。真的？哎，那你多久没有？很犀利耶！你有我们床戏面吗？听一下。有。床戏两个都讲出来，你这么没礼貌。所以男主角是知名人士吗？就是依琳的 model， 就是当初就是有试镜，对。所以这次出新专辑，然后他把钟丽缇带来，其实因为他们两个人过去有一段渊源，也是台湾的观众非常陌生的一件事情。因为竟然曾经组过一个女子舞蹈歌唱团体，叫做女神。女神组合，对。然后那个团体，你本人有在里面吗？有啊，有。因为如果没有她，还叫做女神，会不会太……我们刚刚开始好像是7年前，我有这个想法。我觉得在内地还好，我们三个女儿好朋友，因为这舞蹈挺好，然后可以唱歌，然后穿的衣服很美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想法挺好。但是我觉得戴爱玲唱歌太棒了，太好了。所以戴爱玲在这个团体里面是主打歌声，然后女神是你来负责，是不是？我们希望是三个都是。你是说戴爱玲跟女神两个是没有关系吗？不要这样子，我是部落女神。哎，不要开了。你是部落女神？对啊。她是摇滚女神。连这种风貌都出来了。哇。没有啊，就是当初其实很开心有这个机会可以认识 Christy， 然后跟她一起。那个渊源很妙。对。好，所以在我们把那个钟丽缇送过去坐下之前，要先问一下她，就是你有没有希望我们不要聊的事情？没有，我们要是秘密，所以我已经心里准备好了。因为你的故事还蛮精彩的，是吗？好，我可以放线了。他刚看你的时候的眼睛是有求救吗？有一点点警告的意味。你是真的吗？我们会很节制，我们不会很过分。然后你瞪我们，我们就会没关系。我已经心里准备好了。我可以过去了吗？再次欢迎钟丽缇小姐，请坐，请坐。好，先解释一下，今天摄影棚里面发生的这对号称有友谊的两个女生之间的关系，是听说呢。戴爱玲跟她的原来的经纪人结束了合作关系之后，其实有很长一段时间等于没有经纪的，就对的那一张发完就将近差不多快5年的时间，5年没有经纪人都没有，就在 pop 唱歌。所以是太挑还是？不是哎，其实是当初前两张专辑，我觉得自己非常不适合这个圈子。就个性比较自闭啊，然后以前非常的没有自信，就是纯粹喜欢唱歌，然后也是怕媒体那一类的，是不是？非常怕。可是 KTV 里的歌这么受欢迎的情况下，你还是觉得失望吗？我觉得对音乐这一部分不会失望，但是我对我自己就觉得很没有自信，因为小时候啊，觉得虽然自己不是个大美女，但是一上镜头就觉得自己很吃亏，然后就会觉得哦，别人就觉得啊你怎样怎样。然后我记得你以前来节目聊过这件事，说别人公司的人会攻击你的外形，也不至于到攻击啦，但是会让我觉得很没有信心，好像自己长得很丑啊什么之类的。赶快接话啊！你看现在多漂亮啊！你不看人家钟丽缇接的多好，你真的很假哎！那你们要看了一天的，那现在是真的编的。我从来都不觉得你丑啊，讲这很失礼耶，就是你就好好讲，就是说你很漂亮就好了。就以前应该是说，其实是
没有自信，我觉得没有自信看起来就是。你要去为这件事情把戴爱玲弄哭，我真的揍你！我跟你讲，我哭点很低。真的吗？不会要哭了吧？他知道，其实我还蛮爱哭的 ，Christy。好，所以当时五年没有经纪人的情况之下，在 Pop 驻唱，然后是在一个外国制作人的推荐下，对，那个制作人把戴爱玲推荐给你，所以你原来不知道有戴爱玲这个歌手，没有，不知道。所以你为什么不自己出来就好了？干嘛要组一个团？你懒得自己唱歌，对不对？没有，因为我觉得在内地中国又比较喜欢有一个 girl power 啊，就是我们都是女人吧，我们都是很辛苦很努力做工作，要不然我们是在一起一个 team， 然后有一个是可以唱歌，另外是一个舞蹈。所以你一被邀请就立刻说好吗？其实我当时没有立刻说好，因为我Christy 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女神啊，对，对很多人来讲都是。然后我想说，要邀请我就是加入这个团体，我当时觉得这个邀约很奇幻。但是这个七年前我们都是很 hip hop 这个时候，七年前就是很七年前的事情哈。对，七年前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两个都很喜欢音乐，喜欢跳，所以你后来有去跟他见面。有，然后你有一直跟他确认说你有没有搞错吗？我相信他没有搞错，没有，是我自己要给自己一个建设，就是我有没有信心，就是跟 Christy 一起组团。所以你没有一直逼问他说你为什么要找我？完全没有，因为我想说我应该就是他需要的吧。哇，我觉得我们两个这个面就。偶尔磨合，就是试试一下吧。你接下来可以组一个女鬼，就让她去。有没有考虑啊？没有，但我觉得我也不喜欢跟人家搭档，因为我觉得女鬼我一个人就可以撑起来。我知道，对，你也可以扮很多妖怪。性感女神钟丽缇光临，小 S 输人不输真。你一直都不舒服这个看待你的方法吗？就当人家的女神这件事。这压力很大，你不觉得吗？压力我还蛮习惯的。我知道，因为别人就会开始盯着你的外形，然后看你的身材是不是一直维持在很好的状态。你比较怪异，因为你是主持人，真的很少主持人是可以当性感女生。对，因为很少有主持人是漂亮的。你讲，现在有多少台的主持人正在看这个节目吗？我收回刚才那句话。这个团就成了。基本上没有，还蛮快时间就确定这件事。但是其实刚开始有先认识 Christy， 跟他相处，因为毕竟是两个不认识的人，而且其实 Christy 对我来讲，我看到他会很紧张，对呀，因为就觉得在心目中是遥远的女生，对，可能他不知道，其实我心里很紧张。但我钟丽缇应该自己知道，别人看到你的时候都认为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很奇怪。你应该很习惯很多人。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有人看了，然后真的，然后我说没有没有没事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很普通的人。你有很习惯男生看到你的时候会突然进入痴呆的状况，就是望着你觉得说哇，钟丽缇耶，竟然出现在我面前这一种啊，有常发生这种事吧？这是很少的，很少。这真的很少的，很少会有人男的会追我。当时那个团成立以后，就真的推出了吗？就是有对外活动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我们有参加几个活动了，一两个活动。对，我们有参加几个活动商演，可是没有真的出专辑。没有，没有。然后后来好像你就离开那个团了。对，因为讲实在，之前出过两张专辑。然后经过 Pop 磨练，我还是很想要发自己个人专辑，只是一直都没有适合的机会，对。然后后来有机会，所以我当时对他其实非常抱歉。所以其实好像也可以继续发自己的专辑，以及维持在女神里面的团员身份，也可以这样子啊。可是因为公司唱片公司，还是你觉得钟丽缇当时其实也对这个团玩过就好了，没有觉得。我觉得他不会耶，他很认真在这件事。可是你有觉得跟他一起出席活动，记者就会一直问他的事，这件事让你觉得很烦吗？我觉得还好，因为他本身也是一个很大方的人。所以你当时会逼着记者说，大家也拍一拍戴爱玲，然后拍拍另外一个团员。所以有可能，如果我跟小 S 一起，那他们可能会在平衡，他是一直都问他了，因为那挺红的，对吧？挺红的，红的挺红的，要什么几千万什么粉丝？你有把握？你如果跟他同台，你能够？
你能够得到足够的注意吗？我没有。我觉得台湾起码不会买你的账，台湾太少看到他了，就是会很珍惜的一直拍他。我觉得会拍他哎，因为我通常都是有大新闻，记者就会问一下，如果没大新闻的话，因为每天都可以看到，我就没什么稀奇啊。所以这集要不要就录到这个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没理。所以呢，当时你离开以后，你们两个就继续保持联络，还。就是中间也没有生你的气，就我离开之后，其实我们中间这几年就比较少联络。其实刚开始我真的不敢跟他联络，有罪恶感，其实有，但是我当时很挣扎，所以我当时在跟他讲的时候，我其实心里很抱歉，也很难过，但是我又很想就是完成我自己跟我家人的梦想。所以他是很大方的，就跟你说，就了解吧。那你可是你不是也可以？另外再找一个人加入女神就好了。对，我们找了四五个。啊，真的吗？我换了四五个女生的。四五个还是十五个？四五个。十五个。十五个。15啊。对，十五。十五个。可是这次还是愿意陪她来，就是你没有在生她的气。当然了，她是我好姐妹，真的。你们两个有熟到是彼此的私生活都了解吗？虽然我们不是没有时间聊天，但是我们都在微信会对沟通的。好像戴琳说她感情的事情会跟钟丽缇讲，是吗？因为我每次感情就尤其是发片的时候就很衰，因为之前专辑最近也这样子了吗？最近还蛮好的，猫猫妥妥，是吗？是啊。可是你刚刚说发片就会衰啊，就这张除外。因为其实距离上一张，哎，上一个敲一下木头，上一个感情，对，忘记了，就距离上一个男朋友已经3年的时间，然后之前专辑每一张都是唱很悲情的歌啊，都是要流眼泪大哭啊，然后就觉得每次都带塞我的感情，感情路都很，所以你如果跟钟丽缇讲你心里的事，你不会害怕说他是老板，然后可能也。见识过很多这方面的事情，他会觉得你这些讲这些事很烦，或者他懒得听啊什么的。他完全不会，他很喜欢分享这件事。像他每个礼拜一定会跟好朋友一起办 party 或者一起聚聚啊，然后跟他在一起，刚开始会紧张，可是后来呢，像也会去住他家。然后我记得第一次，我好像没有跟他讲过，我刚去住他家，然后。他应该刚起床吧，还没洗脸就下来帮我，然后就跟我聊聊，讲几句话，就帮我做早餐。我刚起床的时候长什么样子？很美啊，没有差别吗？他素颜也这么漂亮吗？真的不可能，真的，而且他人美，他心也很漂亮。下次可以偷拍一下，偷拍吗？所以是脸上挂着眼屎，然后有散发口臭的那种状态吗？没有吧，我只在意女神起床没有眼屎。不会注意看，我只觉得很紧张，然后很开心，很感动。他帮我做早餐，准备早餐，想说，不是，我想应该的，你是我朋友了，来我们家应该孵化。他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要倒过来安慰他吗？我比较倾向于倾听者的角色 ，OK。然后也会跟他，虽然我年纪比较小几岁，但是就还是会跟他分享一下，他可能心情不好，为什么啊，什么之类的。因为你不觉得你跟他聊完你的感情事情之后，再听他的是比你状况大很多哎。因为这个还有三个小孩哎。对。可是我觉得他其实他蛮能够处理自己的。不管是感情问题还是小孩的问题、工作问题，我真的觉得她跟小 S 一样，就是好像全能的女人呢。哎，我们就靠酒精。就是我很佩服，就是有小孩要工作，好像比小 S 再罩得住一点。因为你其实，你起码目前你只处理一次结婚嘛，对不对？是。所以这个事情你有没有佩服他？我没有控制，没办法。因为我很依赖旁边要有一个人陪我什么的。你好像很可以 handle 一个人的生活吧？现在还好吧，因为我有三个孩子嘛。忙死了。对，他们带了一个很幸福的感觉。OK。你是说你在小孩面前你也不失控的大骂他们吗？啊。你都没有很想跟他们说 shut up，no， 就是都是温柔，像这种状态跟他们聊天。没有，我会跟他聊天，因为其实他们如果很调皮，我会跟他聊，很像大人一样的。但是我不会 like 啊 stop， 不会的，就是我比较我需要他们，然后他想象中你是那个，
可是他如果在餐厅讲话比较大声，或是会稍微的跑来跑去，你也是不会生气吗 ？No， 我会这样。OK，stop。然后你现在聊，我会这样叫的，不会。那我不会这样。所以就把他控制住，然后告诉他道理。是的。然后他们就会听。对，听的。OK， 那他们会一直问你说：“妈妈，你怎么那么漂亮啊？”什么这些事情吗？因为我在家里的时候我不会化妆，然后我出去我比较喜欢戴帽子，嗯，然后我老儿说你为什么戴帽子，因为我说有时候我在外面我不想被认出来然后就拍照片，然后我们一次在外面没有戴帽子，然后他说，然后很多人都想跟我拍照片，然后他说你为什么要想跟妈妈拍照片，有没有戴帽子。我小朋友就比较喜欢我在打扮啊、化妆漂亮漂亮一些。对，你有在台北住过长的时间吗？没有。所以跟他结婚之后，你们就去北京了。我在香港一年，他来了一年，然后我们去北京。对。所以他两次结婚都没有选香港人。嗯。有原因吗？就是很难的，真的。我在香港的时候很难的，没有人追我，不可能。真的，他们有可能觉得啊，钟丽缇，所以可能已经有男朋友，所以没有人追我。我当然我觉得是我有问题吗？是我有点问题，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你在香港电影圈那么久，不可能没有很厉害的男生追你啊。所以我这么多年我觉得很辛苦，因为我家里是在加拿大，很孤单的在香港。后来为什么我想决定结婚要孩子，是因为我想平衡我的生活。当时你有像人家所惊讶的说，你其实演艺生涯正是在非常好的28岁你就决定要结婚了，你是有故意说我要？没有，我想停10个月，然后去生孩子，然后再出来工作，这样子我可以拍完戏回家，有一个小可爱的宝宝，给我一个动力，嗯，因为我自己很喜欢小朋友，对。所以这事情发展的不如你所想象。但是我真的没想到大家都会说，生我孩子他怎么办呢？他因为我真的没想到大家都会看着我像一个梦心中的女神吧。我以为我自己是个很普通的演员。所以你希望别人把你当成一个专业的演员就好了，可是大家是把你当性感女神。是的。钟丽缇大聊感情时，小S应答超直白。你有在谈新的感情吗？就是有，只要是对我好、哄我、爱我。需要事业很大很大吗？我是靠了感觉，真的。所以外形有特别的要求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因为你第二任老公算是蛮帅的耶。嗯，第一任没有。所以你一直都不舒服这个看待你的方法嘛，就当人家的女神这件事，这压力很大。嗯，你不觉得吗？你压力我还蛮习惯的。我知道，因为别人就会开始盯着你的外形，然后看你的身材是不是一直维持在很好的状态。你是在担心这件事吗？就是角色吧，每次都看的剧本都是性感的剧本，就是漂亮，就是花瓶的角色。对，你比较怪异，因为你是主持人，真的很少主持人是被当性感女神。对，因为很少有主持人是漂亮的。你讲，你知道有多少台的主持人正在看这个节目吗？好了，对不起，我收回刚才那句话。对，欧普拉现在在按炸弹飞过来，所以你不得意吗？就是当女神这件事情。你没有每天照镜子会觉得说哇我好棒、啊、我不是，我真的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在误会我。我在家里是一个男孩的歌星，我真的不是天天都穿高跟鞋，然后 no。 那你有试过说你故意把自己搞到样子比较不那么性感，比方说变得比较胖啊什么，这样来抵抗这件事吗？我没有故意变胖，但是我想希望自己，比如说第一次见个面，有可能大家会有点紧张，然后我会故意把自己很普通，就是穿的普通，对，就是故意在那边抖脚啊，然后挖鼻孔，大哥，放屁啊！穿比较，哎呦，鬼上身吗？啊，没有没有，就是在演那个情况。是不是要故意摆出很洒脱的样子，让别人比较没有那么大的压力？是的。可是，一开始演电影，难道没有导演或者一起演戏的男生就，有他有一个绯闻是男明星，不止一个吗？不止一个吗？我只知道一个绯闻。
你说。那个是我的，那个是郭富城。哦，我的那个是周星驰。哇，好厉害哦！我们两个讲的哪一个是？那你猜哪一个是绯闻？哪一个是绯闻？哪一个是绯闻？哪一个是都是绯闻。所以他们是为了让戏做宣传才讲这些事情吗？是。你是说跟他们一起演的时候根本没有感觉到有这个事情发生，还是你现在不能讲？他没有，有可能，他们是不够爷们儿吧？没有表白，都有可能是他们想追我的时候，但是我自己就没感觉了，就是你说郭富城跟周星驰都有想追你，可是你没有喜欢上他们。对啊，有可能追，但是我真的不知道。他没收到这个讯息。是的，是的。所以他们根本没有表露过有这个意愿，还是他们表露过被你拒绝？对，而且我十年前在香港，有可能我的广东话不是这么好，所以有点沟通的方法有问题吧。OK。比较认真的在走婚姻的路线之后，你现在有没有一点点后悔，想说当时应该更拼工作，然后婚姻可以稍微放松一点？这个问题我想了很久。但是你的人真的很短暂的，你不可以后悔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当然我不会再当一个什么女指甲最好的这拿奖，还是我是可以每一个年可以拍十部电影。现在我有三个孩子，但是我自己对我来说是带一个不同的幸福的。对对，就是很开心。你当时结婚后有试过完全不工作，只当没有家里的一个没有没有太太？没有，你又一直保持工作。是的，然后你的先生也都是完全支持你继续工作。可是你说你的前夫有一点受不了你的知名度是太大吗？有可能是因为这个时候我们在香港，然后媒体写了不好的东西，所以他压力挺大的，就觉得我是男人，然后为什么媒体就写的我是一个编一个费用，就因为他去接孩子。我觉得男人接的孩子很好啊，对，非常温馨，很亲切，很正常的吧。但是媒体这个时候就觉得啊，他编一个费用啊，这些孩子是不是小一些东西，所以他有点压力大了。是后来这么多年以后，就一直都想把自己的音乐成功，然后我们在内地，有可能大家都觉得啊，你现在有三个孩子，你应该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他觉得压力更加，加了更大了，所以你结束婚姻之后，你很在乎的事情就是小孩一定要跟在你旁边。是的，当然了。那有三个女儿，不会觉得说也许分着带会比较没有那么累？我觉得还好，现在很不错，因为我有家里有保姆啊，然后我可以安排时间。如果我要工作，那他们会接通电话；如果没有工作，我们都是在家里。对，那可以，可不可以请问，就是结过两次婚以后，你是觉得说你其实不太适合结婚这件事情，还是你还是相信我找到对的人？我从来都没有放过爱情。我是一个很浪漫、很热情的女人。你会不会认为你要谈恋爱，可是不要再结了？我觉得结婚现在是一张纸而已，对吧？但是如果以后我会找一个合适我会考虑，还是可以结，对不对？对。性感女神在教女儿的时候，会把她们教成说你要很像女生的这种？没有没有，我没有。她们不需要从小就。我要让她们很独立，对，就很健康独立，然后自己的想法。你要很在乎她们的仪态吗？比如说坐就一定要是挺直的。然后吃东西是不能发出声音这类的，会，这是很正常的，因为我不想他们在外面都，要这个是很这种 manners 最基本的要求，对，基本的需要教孩子。那你比较少出现在台湾，可是台湾人这么喜欢你，是吗？所以是因为你比较没有工作机会在这里吗？希望如果有工作我会来。对，你这次来台湾，走在路上，民众看到你的情绪是什么？很开心啊！对啊，他们有觉得很惊讶，就钟丽缇本人走在路上吗？真的很开心，我真的没想到，我昨天去夜场，然后光，让我看到一个小女生、小姑娘，我估计她90后吧，90后的，对，然后她说，对，然后啊，钟丽缇，我可以跟你拍照片吗？你知道我是谁啊？我以为他18岁而已嘛。他说我知道你是谁啊，所以我觉得啊 ，OK， 原来是
也蛮好的，因为我们从小就是看你的电影长大的，不是一级长大吗？很坏哎！你就听到他在台湾受欢迎，你就开始很怕他过来台湾踩你市场。不是，因为我前面好话已经说很多，你知道，开始想要了解别人。那真的，如果我有机会，我真的多来台湾了。我觉得大家都很好，吃得好，逛得好，大家很 nice。嗯，我可以请问你，一次婚姻结束后大概要多久就可以恢复谈下一个恋爱？哦，我已经恢复好了。没有，我就。管我自己，多爱自己。哇，我要三个孩子，挺忙的，还有我工作呢，所以如果看电视的女生，如果面对婚姻有问题的话，你给他们最好的建议是，怎么样忘掉那个上一次婚姻的事情？就马上忘掉吧，立刻忘掉，因为你已经不开心了嘛，对吧？所以要把那些旧的照片都除掉吗？就是你要想一些东西更正面吧，就是别想一些，因为时间过得太快了。嗯，好快好快，一拖就会。应该是需要办几场是跟姐妹的 party， 然后大讲前夫或者前男友的坏话吧。是，把出来，是的。然后很，我看到他非常小心的不讲前夫的坏话，嗯，他很小心不要让人家觉得是男生做错什么事情。是，所以你是。你是很努力在这样做。没有，我觉得大家不是 perfect， 每个人不是这么完美，但是最重要是我啦。我想下一个吧，就是照顾自己。然后人生就要两个想法，就是正面是负面的。当然我要正面，所以所有的负面的东西都散掉了。所以如果你问我6年前我们谈什么事情，有可能会忘记的，不记得，忘掉就好了，散掉了，对。钟丽缇、戴爱玲再度合唱，小粉丝专挑小毛病。钟丽缇唱歌是好听的吗？好听，而且跟她的外形就是不太一样。可是我从没想过要放弃，因为身边有你在给我鼓励，你是我最好最好的姐妹。心事的时候，他也是这样跟你讲，就是忘掉。对啊，因为我后来也觉得忘掉是最好，然后赶快继续下一个。Yeah， next one。可是你难道不会想说，那是因为他那么受欢迎，才会一直有下一个？对啊，因为有些人也不见得会持续有那么多人追他啊。可是有时候桃花多，有时候跟你长得是不是很漂亮或者什么，好像不一定成正比。那你觉得是跟什么比较有关系？我觉得人缘也很重要，当然也不能长得太差了。嗯，然后个性好很重要，像他的个性，不管男生女生都很喜欢。是，你有觉得你心情不好的时候追你的人会变少吗？心情好是不好都没有的追吗？可是你现在你有在谈新的感情吗？就是有，没有，就是。没有决定，你懂吗？嗯，其实我有决定的时候，我肯定会公开的。OK， 嗯，所以你有没有觉得当明星会对你恋爱这个事情有很坏的影响？就是如果可以不要当明星，会好很多。除非我要跟外国人一起啊，因为外国人不知道是谁，对吧？对，但是我觉得有点影响。就是第一任先生就是外国人啊。对，所以就。很快就好，所以他那时候跟你谈恋爱的时候，他不知道你是电影明星。嗯，啊，你就喜欢那个感觉，就是因为男人如果他知道我是谁，他会第一步会来跟我交流聊天呢，你懂吗？你希望他们欣赏的是你这个人，而不是因为你是钟丽缇才来接近。对，所以你就应该去欧洲喝咖啡啊什么之类的。我不要外国人了。所以你现在是新规定不要外国人了吗？对啊。可是不是外国人就知道你是谁啊？所以他有试了一个 A B C 啊。对，已经外国人 A B C， 现在我只要一个男可以疼我、哄我，然后永远的爱我就好了。其实我是很容易满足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自己不是这么难的可以照顾，你懂吗？可以找一个在北极的华裔。我要去，他本人需要到北极吗？
飞机的华人。你谈恋爱的时候是哪一种型的女生？是会把男生照顾得很好的那种吗？就会很浪漫，然后我会天天都会，这感觉是很欣喜的，就是很。那如果那个男生事业心很重，很忙自己的工作，没什么力气跟你玩这些很浪漫的事情，也不能陪你。因为我爱了他，我会了解他，就可以支持他这样做。所以台湾的男生也还是有机会，真的有没有？对啊，我不管是加拿大、美国、台湾、新加坡，只要是对我好、哄我、爱我，需要事业很大很大吗？我没，我是靠了感觉，真的。Okay. 所以外形有特别的要求吗？没有没有，因为你第二任老公算是蛮帅的耶。嗯，第一任就还好。所以这个外形你也没有特别一定要帅或什么的吗？我真的觉得帅哥我就比较怕一点。所以你没有被台湾的男生追过？没有。好奇怪，也没有被香港电影圈的人追过。我不相信。他没关系，将来我会知道一些事情，现在就先这样嘛。因为你知道我们戴琳担心的事情就发生了。我们刚刚聊太多了。但是我有在旁边也很专心。因为你是不是虽然跟他做朋友的时候也不好意思问他这些事情？我不会主动问他任何事。哎，所以你心里面有对他存在好奇，然后很想问却一直不敢问的吗？每个人都一定有秘密，但我不会特别想要去挖他的秘密。我觉得他需要我的时候他自然就会讲出来。可是他真的会有主动打电话跟你要谈心的时候吗？通常都是碰面的时候。哎，有碰面的时候，我们还那个时候在北京的时候还蛮常会一起聊。所以如果他今天讲得这么开放，就是条件开得这么低，然后从今天这一集播出后，你身边就有男生问你要怎么联络到他，你会安排他们认得吗？我觉得蛮有可能，今天这一集播出之后，然后你就要帮他过滤，说这个人可不可靠。哎，我会。但是他真的是蛮凭感觉的人，不会因为对方有钱不有钱、帅不帅啊。会不会真的最后变部落女神？讲到部落女神。好，所以这一次出的这个专辑当中，你的歌，你说你刚刚其他畅销的歌哭得很厉害，是说这次的歌终于比较不哭了吗？就是主打的第一波主打就比较轻快，然后比较像私底下的我就比较活泼。可是以前大家爱你的歌就是喜欢鬼吼鬼叫。对啊，我们就是要听到你在那边撕扯啊。但是其实还是有鬼吼鬼叫。所以第一波是比较轻快，但是第二波就是抒情摇滚，就是大家可能比较熟悉。以前在参加女神那个团的时候的歌是动感的歌，是不是？是比有抒情的，又比较偏动感，因为我们也有跳，喜欢跳舞。可是有办法让你发挥你的嗓子的那种嘛，大吼大叫的歌。大吼比较不一样。哎，可是钟丽缇唱歌是好听的吗？好听，而且跟她的外形就是不太一样。哦，是酷的声音还是？她的外形就是比较野性美，可是她声音就听她说话还蛮像，就是轻柔甜美啊，然后但是难干。你们两个现在还记得女神的歌吗？记得，对，记得有一点，对，有一个是叫的好姐妹，不然记得吗？好姐妹，可以轻松的唱一小段吗？两句 OK 吗？两句就好。好 ，OK。看这世界会下雨，受冷伤会哭泣，生命要高要低，可是我从没想过要放弃，因为身边有你在给我鼓励。哦哦，你是我最好最好的姐妹。没押韵，没中文字。我以为是醉。他很陶醉，他在呜啊，你吵什么？很久没有一起唱，哇，已经了。可是这首歌跟你们的团名完全不搭啊。因为是一个很亲切的那种讲姐妹感情的，不是我们想象中那种女神很。因为女神不就是要一些那种女王那样子的感觉？你跟那歌是的，只要是你要鼓励自己。所以你当初组这个团就是希望很多女生听到，就会觉得姐妹这个感情是很重要的。哦，
跟我们想的女生不太一样。所以你们现场在舞台上表演的时候，就是走这种温馨路线吗？也有跳舞啦，因为我们也有唱一首歌，英文歌叫 Venus， 然后也有跳舞。你是觉得很多爱他的男生到了现场去期待他穿很辣很辣，当然要，结果他在那边牵着带领，对，戏都气疯了。的一段记忆啊，就是你竟然跟钟丽缇组了这么一个很难忘的记忆，我还是希望以后还是有机会可以跟她一起表演。你的演唱会可以当你嘉宾，嘉宾人哦，他会像今天一样把风头都抢走，你要把他关在怎么办呢？把他关在后面，只用剪影唱歌就好。不过还是很希望就是有演唱会可以邀请他来。他刚刚唱歌的时候，你觉得他的唱的方法跟你想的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他声音是还蛮小孩子的耶。你以为他会是走性感呢喃那种烟嗓？那性感应该怎么唱 ？Like， 来吧来吧来这样子。没有，至少你的声音应该是比较低沉，或者是有一点沙哑的感觉。呼吸的声音啊什么的，没有，你不是那个路线的。所以你真的我们有很多不同的歌，但是这个是最慢的歌。嗯。今天这一集播出之后，万一你身边很多男生就是开始要。他的签名照啊，什么这些，你都要帮他处，你要处理吗？我还是会处理啊，因为身为好朋友的一定要处理。因为本来我们不知道有你这扇窗口可以接近他，哎，天哪，你会现在都要找我了吧？或者就倒过来当他经纪人也可以。那我想我他挺年轻，我看他照片啊，挺好的。所以这次里面的歌，你今天要唱的是哪一首？我今天要唱的是《会鬼吼鬼叫》哦，真的吗 ？Great， 哦，很好啊。就是这首歌对我来讲挑战性很大，就像现在都宣传期啊，然后唱到这首歌的时候，但这首歌是我整张专辑应该是我自己最喜欢的。你是说如果太累的情况下有可能会破音吗？不会破音，但是我也是一个还蛮直白的人，但不可能会像。很少歌手会这样说，就是唱得很完美。但是这首歌我自己又很爱，很想要介绍给大家。了解，没关系，我们最喜欢听不完美的歌声。不行，他不会破音，你还要让他唱吗？好，拜托。那你可不可以轻微的有点？不要闹，不要让他破音。好，那你在现场可以让钟丽缇跟我们都一起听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谁的心脏是我烈不沮丧，谁的泪草网别忘了不让我飞掉，晴空空红粉中下的雨照亮着谁，爱让人无路可退，穿越冰冷的深黑，我要摆脱这梦魇，没有你的梦里只能不让我以为得不到破晓，这不是梦，我只是太害怕承认我已经失去人了，这不是梦，只是唯一能唤醒我的只剩下自己，我不能再继续逃避。是梦，不是梦，我寻找的是什么？是自己，是自己，我也分不清楚了。当宇宙像梦游，我一定要说出口。我醒了，我醒了，已经等不到你了。累，很酷的歌，但是我很喜欢，因为你演唱会如果有五首像这样的歌，你不就是累死了吗？可是其实演唱会前半个月都会有足够的休息时间，因为很多人就问我，
要怎么保养，怎么唱歌，但是我觉得就是睡觉跟喝水。嗯，很厉害的歌。女人睡觉是好了，对，靠了睡觉这样不会。戴琳，恭喜你出新专辑，谢谢你今天带钟丽缇来唱歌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